年10大勁歌金曲頒獎典禮現在開始。各位，第一首入選歌曲得獎歌就係《今宵多珍重》，主唱者陳百強。看殘紅亂舞，憶花底初到逢，難禁垂頭淚湧，此際幸月朦朧。得獎歌就係《漁舟唱晚》，主唱者關正傑。萬千的糾結星座，為着朗月分到就座，在千秋不變星座，存在你或我。指揮先係宣佈第4首得獎歌曲。光中，主唱者羅文。光加熱就等於火，火加歌就等於我。若我與歌再加上你，溫度將提高更多。所以你應靠近我，不要再自我封鎖。